我今年62岁，是从一家大型国有企业退休的，退休金7300块钱。我这辈子坎坎坷坷的，很不容易。在我44岁那年，我的丈夫突发大面积脑溢血，没有抢救过来。可想而知，丈夫的突然离世，对我的打击有多大。我的头发白了一大半，一下子老了10多岁。但是我把一切悲伤都压在心底，虽然夜深人静的时候泪流成河，但是白天我还得强装笑脸。儿子正读高三，我强压住内心的悲痛，鼓励儿子好好读书。儿子很争气，考了600多分，读了一所有名的医学院，毕业以后回到了市里当了一名外科医生。这些年也曾经有亲戚朋友给我介绍过作伴的人，毕竟我还年轻，可是丈夫的影子在我心里挥之不去。我把所有的希望都寄托在儿子身上，我就没有再去走那一步。儿子上班不久就找了一个对象，姑娘在医院后勤办公室上班，家是市里的，姑娘看上去知书达理，我也很喜欢。定亲和结婚的时候都是按照市里的风俗，当时县城里彩礼只有31800，可是为了给儿媳妇面子，我们给了88000的彩礼，另外又给买了5件金首饰。儿子的房子花了200多万，我拿出大半辈子的积蓄还远远不够，我只好狠狠心把我住的房子卖了，添上给儿子家买了房子。儿子和儿媳妇都表示等我退休以后就让我去市里生活，反正我一个人在县城里也是孤零零的。我把房子卖了以后只好借住在亲戚家，就盼着赶紧退休去市里生活。我15岁那年我终于退休了。刚开始的时候退休金6000来块钱，慢慢的这些年涨到了7300块钱。这些退休金让我心满意足，人年纪大了，吃穿都花不了多少钱了，只要身体健康健康，基本上就是攒钱。去了儿子家以后，儿媳妇倒是不错，给我专门收拾出来一间比较大的卧室。他们的房子是3室2厅的，比较宽敞。我把所有的家当都搬过来了，其实说是家当，也就是我的那些衣服罢了。卖房子的时候，那些老家具老物件有的送给了新房主，有的送给了亲戚。我这个人比较看得开，对钱财我不看重，我也没有多少心思，反正只有这一个儿子，将来攒了钱也是给儿子家的。我觉得以后给他们还不如现在就给，还能赚个好脸色。我从来不过问儿子和儿媳妇的收入有多少，儿子是医生，儿媳妇在医院里干后勤，我觉得他们的收入应该也不算少。我这个当婆婆的在儿子家生活，我严格要求自己，不该管的不管，不该问的不问，尤其是儿子和儿媳妇的收入，他们不主动告诉我，我就不能去问。再说儿子家里还有房贷，年轻人开销又大，每到节假日的时候他们就要出去旅游，平时经常往家里买快递，还要出去吃饭，这都是不小的开支。了解到儿子家的情况以后，我就每月拿出来6000块钱给儿子，可是儿子说什么也不要。自己的孩子我自己了解，儿子从小就对钱没有多少概念，他上学的时候你给他他就拿着，不给他也不主动要。儿子说，妈，你自己拿着花吧，我们挣的不少，足够用的。你虽然年纪大了，可是也得消费啊，你和小区的李的阿姨多聊天，和他们熟悉了，你们可以一块逛街，一块出去吃个饭，这样你的生活就充实了。儿子的话让我的心里一阵温暖，儿子是个孝顺的孩子呀。儿子一直体谅我多年一个人支撑着这个家，很不容易。下了班的时候，他总是在路上买点我爱吃的东西，他们周末吃饭的时候也会叫上我一起去。儿子不要我的钱，我就转手送给了儿媳妇，儿媳妇倒是没有推辞，她接过钱以后甜甜地叫了一声妈，说谢谢你。
我嘱咐儿媳妇，把我给的钱好好攒着，以后留着给孙子上学用的。每月我就贴补儿子家6000块钱了，把这6000块钱给了儿媳妇以后，我觉得在这个家里有了地位，说话有了底气，儿媳妇对我也更好了，我非常庆幸，多亏这样做。儿媳妇的娘家是当地的，她的父母都是企业退休的，退休金比较低，两个人合起来不到4000块钱。儿媳妇还没生孩子的时候，亲家每周末都要来吃一次饭，我出去买上鸡鸭鱼肉，做一大桌子菜，大家一起坐下喝杯酒聊聊天。可是自从有了孙子以后，亲家来的越来越少，我盼着亲家来帮我抱回孩子，我收拾一下家里。有了孩子以后，家里的衣服玩具扔得到处都是，沙发上都没法坐了，我这个人爱干净，根本看不下去。可是3-2个月亲家才来一趟，他们来了之后只是看看孩子，坐一会就走了。有时候我想留他们吃饭，他们都说家里有事就赶紧撤了。有一次儿媳妇从网上买了南方的水果，2个大快递包裹，儿媳妇打电话让亲家来拿走一部分水果。亲家来的时候，我抱着孙子在卧室里玩，我听见儿媳妇小声对亲家说，妈，你赶紧走吧，你在这里的话，我婆婆就得让你抱着孩子，带孩子太累了，我可不舍得你受累。儿媳妇的这几句话清清楚楚地传到了我的耳朵里，我半天没有回过神来，我真的不相信这是我拿着像闺女一样去疼的儿媳妇说的话。亲家母比我年轻4岁，身体比我好多了，儿媳妇担心自己的母亲受累，我天天在这里就不受累吗？自从有了孙子，晚上儿媳妇从来搂着孩子睡过觉，她说不会搂孩子，孩子在身边晚上睡不好，我只好一直带着孙子睡觉，每天晚上我都要起来好几次，不是换纸尿裤，就是给孩子冲奶粉。我长期熬夜睡不好觉，再加上白天又带着孩子那么劳累，我的身体每况愈下。那些日子儿子带我去医院做了体检，我的血压升高了，好几项指标也不正常。儿子很心疼我，他和儿媳妇商量说，要不雇个保姆吧，儿子想让保姆带孩子，我在边上看着点保姆，这样我就轻松多了。可是儿媳妇一听儿子要雇保姆就非常生气，他说保姆费一个月就得5-6千块钱，要是住家保姆的话得7-8千，太浪费钱了，咱们有这些钱干什么不好，再说咱妈看孩子比保姆上心多了。我不想让他们吵架，只好说我再坚持一年吧，等孩子上幼儿园我就轻松了。我心里也盼着儿子雇保姆，毕竟每个月我给他们6000块钱，这6000块钱足够雇保姆的。但是儿媳妇不愿意花这个钱，我也不能多说什么了。儿子休班的时候，他就带着孩子让我歇会儿，我有时候就会去楼下和那些大姐聊聊天。慢慢的我也有了几个老朋友，自从有了这帮老姐妹，我的心情好多了。我们这个年龄基本上都在儿子家或者女儿家带孩子，大家说说各自的情况，各自诉诉苦，帮着开导一下，心里就会亮堂一些。我这几个好朋友当中有一个朱姐，她非常大气场面，经常请我们这几个姐妹出去吃饭。我也不是小气的人，总不能一直让人家请吃饭吧。那天我就对他们说由我做东，请他们聚聚。我们去了一家餐馆，听儿子说那家餐馆是刚刚开业的，饭菜做得不错。那天正好是儿媳妇休班，我就把孩子塞给她，和那几个老姐妹聚会去了。我们打车去了饭店，一楼大厅里有好多餐桌，本来我打算去2楼包间的，可是这几个姐妹说都是自己人，不用那么客气，去单间的话就得多花不少钱。我们点了几个可口的菜，就坐在大厅里吃。我们边吃边聊，突然一个熟悉的身影映入了我的眼帘，
亲家两口子也来吃饭了，还有一个我不认识的人，应该和他们是亲戚。亲家母打扮得很洋气很时髦，穿了一件紫红色的羊绒大衣，一看就是牌子货，得值不少钱，围着一条墨绿色的丝巾，穿了一双棕色的皮鞋，一看就是有钱人的样子。我看了看自己的打扮，毛衣是我花100来块钱买的，平时我抱着孙子，我担心把毛衣穿得起球，还不舍得穿，出来吃饭我才换上这件毛衣。我穿的这双鞋还是革的，不是皮的，我不舍得买皮鞋，我才花了60块钱买的这双鞋。看着亲家的穿戴，我心里感慨万千，非常复杂。亲家没有看到我，我赶紧低下了头，我不想和他们打招呼，和他们打招呼的话，担心他们不高兴，亲家会觉得我应该在家里带带孩子，不应该出来吃饭。亲家和我们隔了两张桌子，我背对着他们，餐厅里人不少，他们三个人只顾着聊天，根本不会注意到我，他们嘻嘻哈哈地说笑着，高谈阔论，气氛非常热烈，全然不顾周围人的目光。这时我听见亲家母对一起吃饭的那个女人说，表妹啊，你想吃什么菜就点什么，我们请你吃顿饭不容易，这个饭店里什么菜贵你就点什么吧，贵的肯定好吃。被亲家母称作表妹的人不好意思地说，表姐，我怎么能点贵的吃呢，又不是不花钱，我得替你想想啊，你的退休金不到2000块钱，你们可得省着花呀。亲家母豪爽地说，表妹，我们家的日子不是以前了，我女婿是医生，他挣钱多着呢，他挣的钱都交给我女儿，女儿的婆婆每月给她的6000块钱，她转手都给了我们，我们根本花不完呢。你看我身上这件羊绒大衣，就是女儿去大商场里给我买的，花了5000多块钱。我老伴身上的这件羊绒衫花了2000多呢，是女儿送给爸爸的生日礼物。女儿说过些日子让我们出去5日游，听说的花将近10000块钱，住的饭店都特别好，旅游项目丰富。女儿还说过2年让我们去国外旅游一趟，出去尝尝见识，嫌我们天天窝在家里没滋没味的，我们闲得难受，也不想出去逛街，家里吃的用的都是女儿给我们买的，冰箱里塞得满满的，你可着进点菜就是。现在我和老伴经常出来吃饭，哪个饭店里有好吃的东西我们就去那里尝尝，反正我们又不怕花钱，平时我们的退休金也花不着就攒起来了，所有的开支都是女儿给我们钱花。听了亲家的话，我的心里很酸涩，我的表面上装作云淡风轻的样子，我不能让这几个姐妹看出来我表情上的变化，要不人家会多心的。亲家点了大鱼大肉，什么贵吃什么，看看我们桌上的几个菜，我心里很不好受，这几个老姐妹都知道我每月交给儿媳妇6000块钱，我手里剩不下多少钱了，他们都体谅我，只点了几个清淡便宜的菜。我又听见亲家那桌子上的谈话了，那个表妹说，表姐，你太有福气了，女儿家的孩子也不用你带，你不用出钱出力，天天等着女儿好好孝敬就行了。女儿的婆婆也太好了，每个月竟然给6000块钱，这样的婆婆可是很难得呀。没想到亲家说，表妹，女儿的婆婆带孩子是应该的，孙子跟她家姓，管她叫奶奶，她不出钱出力谁出钱出力呀，我就是享受的命，就好好享女儿的福就行了。我越听越不是滋味，那顿饭我吃的五味杂陈，酸甜苦辣咸都在我的心头。回到家里以后，我脸色很不好看，儿媳妇问我怎么回事，我说出去吃饭有点累了。儿媳妇本来想把孙子塞给我，她要出去逛街买衣服，可是我说想休息，就转身走进了卧室。躺在床上，我的眼泪滚滚而落。和亲家相比，
我的地位太卑微了，在儿子家里我不舍得吃，不舍得穿，就想让儿子家过得宽裕一些，多给孙子攒点钱。可是没想到，我给了他钱以后，他只知道孝敬娘家，把我的钱给了娘家，根本没有想到我的感受。我不反对儿媳妇孝敬她的父母，但是儿媳妇对我和亲家差别太大，让我难以接受了。亲家两个人的退休金都不如我多，他们却穿贵的衣服，整天吃美食，轻松愉快地享受晚年生活，而我在儿子家受苦受累，这对比也太明显了吧。我决定马上离开儿子家。我对儿媳妇说了，我年纪也不小了，以后我也得好好享受生活了，让亲家来带孩子吧，我要出去旅游。儿媳妇听了惊讶地说，妈，你怎么突然想出去旅游呀？旅游可是花钱不少啊，出去一趟万儿八千的就没有了。我说我一个月退休金7000多块钱，我一年出去旅游几趟，还是能负担得起的，趁着腿脚好，我就得多出去几趟。儿媳妇笑着说，妈，你不给你孙子攒钱了吗？人家好多爷爷奶奶可都是早早的给孙子攒钱买房子呢。我说，媳妇呀，养儿子是我的责任，我已经帮他成家立业了，至于孙子，那就是你们的责任了，我帮你们带到上幼儿园，我就完成任务了，以后我应该安度晚年了。我收拾了自己的衣物就离开了儿子家，我买上了去南方的高铁票，踏上了旅行的路程。在列车上，我给儿子发了微信，告诉他我已经在外出旅行的路上。儿子半天没有说话，过了一大阵子，他给我转过来了8000块钱，发了这样几句话，妈妈，这几年让你受委屈了，你在外面好好保重身体，有事马上给我打电话，我会立即赶到你身边。儿子这几句话让我热泪滚滚，知母莫若子，儿子永远是我的知己和依靠。我旅游的时候在南方看好了一个养老酒店，每个月交上4000块钱，就可以在当地吃好、喝好、玩好。我就在这里长期住了下来，每天除了看风景，就是和一些同龄人聊天。在这里我又交了新朋友。我在南方住够了，就去儿子家小住一段时间，然后再回县城的亲戚家住上些日子。我终于过上了幸福的晚年生活，余生我要好好善待自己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，如果您有喜欢的故事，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尽力满足您的需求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